大家好，今日要开箱嘅系 Wera Kraftform XXL 2 12 pieces。咁就系一套12件，有唔同款式嘅螺丝批，就适合各行各业。咁今次开箱嗰套就 Set 2嚟嘅，咁佢仲有套 Set 1同埋 Set 3，就分别系有唔同嘅螺丝批。依套系列因为一共有12支，所以就送咗两套刀架。而家就全部攞晒出嚟先，跟住我哋再逐支展示。展示嘅第一支系维拉嘅塔筆，第二支系2.5mm 阔嘅高压批，第三支系3.5mm 阔嘅高压批。第三支是 5.5mm 阔的一字状批，咁支螺丝批是穿心设计的，咁尾部直接敲的冲击力可以直接传到去刀头。第五支是 7mm 阔的一字状批，而且个刀杆上面加了个六角，可以用紧头增强扭力。第六支是梅花头 T25。第七支是梅花头的 T20。 第八支是梅花头的 T15。 第九支是 4mm 阔的一字批，这个系列的所有普通版十字一字都有镭射切割头。第十支是米字2号。第十一支是十字的二号 PH2。 第十二支是米字一号。咁最后仲有附送的贴纸，成套套装就展示完毕啦。多谢观看，我哋下条片再见。